生活不止一个维度，大家好，欢迎来到维度视频，我是 Taylor 大叔啊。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一段九本的石栏狗球，石栏狗球啊。之前也录过两次，然后呢，这次呢可能是比较多一点，然后会比较好看一点啊。我今天是来到了欧洲新势力啊，只收十本，双王35，11本双王40，永王10级的三星拿手。未达标，愿意当保姆兵也可以，这个捐兵也可以要啊。招9本双王20的盲打推平的高手啊，双王未达标，三星打手也欢迎加盟，不收8本。微信号是 freak yier，QQ 群5475457954754579啊，注明来意啊，否则石动燃具。行，那我们来看一下最近这一场的对阵这个U96DG 啊，对阵这个。然后是73-50，这个大比分获胜啊！对方估计已经这个交枪投降了啊，刚刚打完，摧毁率97.88对72.48，我大概看了一下，这边的话打得还是相当好的啊，欧洲新势力这边这个九本还是相当给力的啊，这些人都是比较猛的，然后对方呢九本都是两星，实在有点惨不忍睹啊，比大叔还惨，比大叔还惨啊！大家看一下啊。你看，都是两星，都是两星。其实呢，有的也并不是特别难，但是呢，他就是打不赢啊，打不赢。这个也没办法啊，也没办法。然后我们看一下前边的呢，我等等再录啊。然后我们着重看一下九本的这个石栏狗球、石法狗球、石栏狗球啊，就是两石栏狗，两石栏狗。我们来看一下七啊，七是长乐，打了个嗝啊，晚上吃的比较好啊，吃了古老肉之类的啊，酸酸甜甜，酸酸甜甜就是我是吧？比较好吃啊。6点钟位置放下施法，只放下了一个法师，有点抠啊。法师带的有点少啊，但是感觉他觉得是可以的。提前放下一发弹跳。两个法师清掉外围这个房子，女王上，放下蓝胖，点下毒药，引发狂暴。女王要争取很快一点把这个气球和龙打掉，继续发狂暴。盲王要挂了，估计。今天咱们多录点啊，这一场大概有那么6、7场，上一场还有5、6场，所以呢，咱们说2场比赛之后呢，就可以说点别的了，是吧？说什么我还没想好，咱们边录边说啊，边录边说。然后放下狗，狗的话呢，现在是成功的，刚刚看到了吧？那个蓝胖吃了狂暴之后，两轮就把这个女王给干掉了。这个蓝胖，这个群殴这个英雄还是非常的猛啊。非常的猛，大家看百分比达到50，这个所有的电塔都会冒出来，只剩2个这个防空还是相对比较好打的。然后呢，这个女王呢居然活了下来，她也可以在外围这个扫一扫建筑，29级的女王不低了，可以这个停一周部落战，把这个女王升起来了。长乐，然后这个女王升起来之后呢，就可以升一升蛮王了，是吧？不过他这个流派啊，其实挺依赖蛮王的，蛮王还是有这个攻击输出，然后也有这个抗血的作用的，所以这个有点有的时候啊，我感觉这次更新了这个天使被削弱了之后呢，蛮王的重要性要上升了一点啊。并不是说以前没有蛮王的话，这个也完全可以打。现在没有蛮王的话，打起来确实稍微有点点吃力。第一把结束啊，我们看一下八号，长乐经常录啊，经常录他的。然后是 MAT 啊，MAT 好久没录他的了啊。我记得我第一次来欧洲新势力应该是一个多月以前，然后呢，录的第一个就是 MAT 的啊，然后。M at T 啊，Mat 啊，Mat，
阵型感觉都是不错啊，都是不错。我觉得应该是从下边上，还是从下边上，离女王比较近嘛，是吧？他这个阵型比较不错啊，下边离女王近，然后呢，两个防空比较离得比较远。你要是从上面走打两个防空的话呢，这个女王就够不着了。他是从左边走，左边走的话，我不知道能不能拉到女王的仇恨，看样子是可以拉到的啊，看样子是可以拉到的。他既然从这边走，就应该比较自信，是吧？我们拭目以待啊！我想想，等一会儿闲话说什么？今天奇迹般的是没有，这个一上来没有思路是吧？吃的有点多，吃的有点多，晚上吃的太撑了，太饱了。现在感觉我都已经10:41了，现在感觉肚子还是撑的。古老肉太好了，我一大盘子都被我一个人吃了，人家就吃了两口。要不然今天晚上咱们就说说吃的吧。大叔也是一枚资深的吃货，上海的这些店啊，基本该吃到的都吃到了啊。中国的，只有太辣的没吃过啊，我不能吃太辣的东西，胃不太好。然后这个日本的、韩国的，还有一些西餐。像除了像雅德这样的吃一顿饭最便宜的也要每个人1200多这样的没去过，这样的基本都去过了。那就吃说说吃呢，说说吃也行啊，说说吃也行，但是不能说自己呀，说说别人吧。其实中国人还是比较讲究吃的啊。我记得多年前看过易中天先生一本书，叫做《闲话中国人》。闲话中国人呢，它里边说的非常细，就是说吃，说了好长好长的篇幅的吃啊，估计有10万字吧，那本书能有30万字，估计有10万字都在说吃啊，什么事情中国人什么事情都喜欢用吃来形容，比如说就这个工作不叫工作叫饭碗啊，是吧？开除不叫开除叫炒鱿鱼。这个嫉妒叫吃醋啊，占便宜叫吃豆腐，然后那个，这个，被人家起诉叫吃官司啊，对不对？然后这个，收人家这个灰色收入叫吃回扣是吧？吃回扣，然后这个去见人，人家不搭理你，这叫吃闭门羹啊，反正这个什么都扯上吃，什么都扯上吃。说半天使，说半天使经常录啊，不介绍他了啊。然后还有呢，还有什么啊？这个叫啊，比如说我大叔是经常加班，受不了就叫吃不消，是吧？吃不消，人缘好，像大叔人缘就比较好，这叫吃得开，吃得开啊。两面派叫这个吃里扒外，是吧？像大叔经常接私活，这个也叫吃里扒外。比如说干什么事儿比较容易，叫这个小菜一碟啊，叫 a piece of a cake，一块小蛋糕是吧？小菜一碟。你经常骂人叫吃屎是吧？然后多管闲事叫吃饱撑的。这个，反正见面了，像北京人见面都问您吃了吗？吃了吗？您吃了吗？像那个这个老炮儿里边那个，跟那个冯小刚打招呼那个，跟六爷打招呼那个人，就是装瞎子算命的那个人啊。大早上的，您吃了吗？打招呼总说您吃了吗，是吧？现在就是很多老外啊，到了中国都学会了这句话啊，见面就问你吃了吗？也都变成了吃货了，是吧？绕口令也有，是吧？吃葡萄不吐葡萄皮儿，不吃葡萄吐俩葡萄皮儿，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儿啊。但我这就给改了，吐俩葡萄皮儿。所以中国人很爱吃。哎，还有一个那个绕口令。也不是绕口令，叫贯口是吧？叫报菜名，报菜名。我听那个什么郭德纲啊，这个都说过是吧？老先生的那个也听过啊。蒸羊羔、蒸熊掌、烧鹿尾、烧花鸭、烧雏鸡、烧子鹅、卤煮猪鸭、酱鸡、腊肉、松花小肚、晾肉香肠啊，红丸子、白丸子、溜丸子、炸丸子、三鲜丸子、四喜丸子、汆丸子、葵花丸子、烙炸丸子、豆腐丸子，非常多啊，非常多。什么红炖肉、白炖肉、松肉、扣肉、烤肉、酱肉啊。好多啊，现在也背不下来。我记得以前好像能背下来，现在都背不下来了。我记得最后一句啊，叫"尖川活鲤鱼，板鸭筒子鸡"，然后就说你呀没钱，然后两个人就下台了，是吧？鞠躬下台。
这个中国的这个吃啊非常讲究是吧，尤其看舌尖上的中国是吧，看完了之后口水直流啊，口水直流。哎，北京有一个老胡同啊，然后呢有一个老人，他是他们家祖传的是御厨，他祖辈就在宫里头做饭吃，就是御膳房的，所以做那个满汉全席什么做的都特别好。然后他每天开一桌，下一个啊，每天他开一桌饭，就是这个有钱的人过去吃，你要预定啊，你要预定。预定到什么程度呢？我跟大家说一下，成乐啊，预定到什么程度呢？就是说这个饭桌已经排队已经排了一年，就是说你现在预定，你要到明年才能吃得到，就是这么神啊。他儿子他每天只做一桌饭，你可以自带餐具，很多人就买了非常好的餐具带过去，然后吃了一顿就不要了，就送给他了。那老头也很猛啊，他儿子在学，现在已经他儿子已经逐渐的接手了，就是每天做一桌，每天做一桌。选材也非常的精细，他们家从来不用调味剂的，所有的调味剂都是自己做，都是纯天然的植物或者动物，比如说鸡精，有人做菜喜欢放鸡精是吧，他从来不放鸡精，他只放鸡汤，他调这个高汤嘛，自己来调然后放，就是当鸡精用，就是化工原料他从来不用啊，像什么八角啊茴香啊这个葱姜蒜大料啊，这个东西纯天然的东西他用，凡是工业制品他都不用啊，当然盐他还是用的，还是要用的，你自己使这个人工晒的盐和买的盐其实也没什么区别是吧，盐还是要用的。还有谁是吃货呢，我想想啊，还有谁是吃货呢，苏轼是吃货，苏轼吃货。苏轼这个人玩文字游戏特别牛啊，玩文字游戏特别牛，如果他活到现在的话，他现在还活着的话呢，他绝对应该是网红啊，绝对的网红，网络上估计人气是相当的爆，相当火爆啊。他还有一个好基友叫佛印嘛是吧，他俩经常在一起厮混是吧，这个佛印呢如果现在还在的话，绝对是网络当红段子手啊，他经常写段子是吧，经常这个经常这个灵光一现是吧，啊，经常抖机灵是吧，我估计在什么知乎啊在微博啊都能混得开，都能混得开。苏轼这个老家伙玩这个文字游戏玩到什么程度呢，他经常写回文诗，就是上句接着下句，然后能够流畅的顺下来，就是这个第一句的句头句尾是下一句的句头。14号啊，幽魂也路过啊，相当的牛。他我曾经在这个镇江的金山寺见过这么一首诗，苏轼写的，现在还能背下来。我想想啊，叫潮随暗浪许山青，远赴渔舟舟月明，桥对四门松径小，剑当泉眼石波清，迢迢绿树千边绕，皑皑红霞晚日晴，遥望四边云接水，碧峰千点树鸥惊，是一个非常好的一首这个七律啊，七律。那么呢最后一句叫碧峰千点树鸥惊，反过来就是青鸥数点千峰碧，那么把所有的诗就从第一个字到最后一个字嘛，他从最后一个字到第一个字反过来读，就倒背啊，它也是一首非常美的诗啊，叫青鸥数点千峰碧，水接云边似望遥，晴日晚霞红皑皑，小天江树绿迢迢，清波石眼全当见，小径松纹似对桥，明月钩舟渔夫远，青山雪浪暗自潮，大概是这样的。就是这首诗是大叔能背的唯一一首能倒着背的诗吧，就是苏轼的，非常牛非常牛。青山雪浪暗随潮，然后他的那个第一句叫潮随暗浪雪山青，非常的牛啊，非常牛。这哥们儿他就是一个吃货，他绝对是一个大吃货，他不是各种被贬吗，又在黄州又到岭南的四处全国四处被贬，越贬官越小，是越贬这个离京城的这个权力中心越远，然后他不是在被贬到那个广东去了吗是吧，就是岭南啊，当时是岭南啊，不毛之地啊是吧，但是那个地方盛产荔枝，他就说日啖荔枝300颗，不辞常做岭南人是吧。杨贵妃也是喜欢吃荔枝是吧，叫这个一骑红尘妃子笑，无人知是荔枝来是吧，不过荔枝确实好吃啊，荔枝确实好吃。但是呢你想啊，一天他吃300颗，他也不怕吃死，
我曾经有一次去深圳出差，给一个集团做全案，然后活干的差不多呢，那边的那个品牌总监就开车领我们几个逛街，是吧？逛街逛深圳，逛点好吃的好玩的什么的。然后呢，这个车正好是路过那个腾讯公司的楼下，腾讯公司楼下，当时正好是荔枝熟，五月份六月份不到六月份，这个15号啊，我们看15号，生盘天使，当时呢，然后我们就停车了，这个路边有卖荔枝的，然后我们一共是有五个品种，我们买了每样买了一斤，就五斤，然后他还白给了一些。反正那个地方荔枝太多了，倍儿便宜啊，大概只有5-6块钱一斤吧，所以我们就买了五斤，他大概给了很多，大概有6斤，我们4个人就坐在就是那个腾讯大楼前不是有一个公园嘛，我们就坐在那公园里的那个草地上，把五兜荔枝放在那儿，然后又拿出2个塑料袋装荔枝壳，我们就4个人就坐在草坪上一顿狂吃，就把这6斤荔枝都吃了。都吃了之后啊，第二天早晨我起床的时候就流鼻血了，吃的太多了。荔枝的东西是一个上火的东西，不能多吃啊，多吃了之后肯定是不行的。我也不知道苏轼的老东西怎么就能一天吃300个，300颗荔枝，你想想得多少啊，得好几斤啊，起码有三四五斤吧，一天一个人吃四五斤荔枝，不得吃死他，流血，这个血尽人亡啊。都有可能。还有就提到苏轼，又想到了那个东坡肉和东坡肘子，是吧？大家都吃过吧？到了杭州吃东坡肉啊，有的时候有的比较高档一点的店，就是那个一碗东坡肉就一块啊，就一个人的分量，非常好吃啊，非常好吃，就是肥而不腻啊，肥而不腻。大叔是这个绝对的肉食通，所以提到肉的话就是比较好。哎，有一个历史上还真有一个人顿顿不离肉啊，而且他还特别喜欢吃肥肉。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咱们之前讲过，就是写对联骂太监那一回讲过他啊，就是那个东西还在吗？老太监生南方来北地，那个东西还在吗？就是那个人啊，纪晓岚。纪晓岚他顿顿不离肉啊，他说15、16还是游魂啊。纪晓岚他曾经自吹自己有三大特异功能，什么呢？第一个就是顿顿吃肉啊，第二就是天天啪啪啪，每天都啪啪啪，也不知道谁跟他啪啪啪啊。第三就是小时候有千里眼透视眼，他说他小时候眼神特别好，晚上离很远都能看清东西，长大了就不行了。实际上他不懂啊，其实是他长大了读书读得多，他近视了。那年头他又没有这个激光治疗手术，什么激光治疗啊，手术治疗什么的，又没有这个近视镜，他以为他和别人一样的，其实不一样。他是因为小的时候是正常，长大变差了，所以呢，他以为别人跟他一样，然后他认为这个小的时候特别特别的，眼神好，所以就自吹自己有特异功能，其实是近视啊，其实近视。大家还记得那个周星驰演的那个拍的那个《唐伯虎点秋香》吗？碰到鼠标了，我。《唐伯虎点秋香》里边不是宁王派人去请唐伯虎吗？唐伯虎装病去在那烤鸡翅膀，红烧翅膀我喜欢吃，但是你老妈说你快升天是吧？啊，就是这样的。然后他就没去嘛，是吧？没托病就没去。其实他去了，然后又走了。后来呢，就是宁王造反嘛，是吧？他受到了牵连，然后导致他一辈子没做成官。其实历史上还真有一个人跟他的电影情节差不多，这个人叫张翰啊。这个张翰不是那个明星张翰的那个鱼塘被我承包了那个张翰。这个张翰是西晋的，他这个事儿呢在那个《世说新语》里边啊。16，那我们再看几场啊。话匣子打开了，咱们就多说一会儿。那个张翰就特别逗啊，那这个他有一个成语叫做纯儒之思，纯儒之思啊，就是说他长乐什么意思呢？他当时在晋朝做一个大官，
他老家就是今天的这个苏州啊，苏州当时有一个齐王叫司马炯，有谋反的心啊，就招揽他。有一年秋天呢，他就在水边散步啊，一阵秋风刮过，迎面吹来，他忽然间想起了家乡的纯菜和鲈鱼。如果你去过这个苏州或者是杭州的话呢，都有一道菜叫纯菜羹啊，非常好吃，非常好吃。他就想起了家乡的纯菜和鲈鱼，然后这哥们儿就跟上头辞职，说想吃家乡的纯菜鲈鱼了，实在受不了了啊，实在没心思当官了啊，然后就辞职了，就走了。然后后来这个齐王司马炯就失败了，他就躲过了一劫。有人说呢，他是借这个思念好吃的为名，就是逃离这个政治漩涡啊。后来就有了这么个成语叫纯鲈之思啊，就是表示这个怎么说呢，就是思念家乡呗啊。其实感觉他也是个吃货是吧，也是个吃货。有一道菜啊叫宫保鸡丁，宫保鸡丁啊，这个跟一个大官有关。我大叔就特别讨厌吃宫保鸡丁，为什么呢，又打个嗝，为什么呢。大叔这个上大学的时候啊，有一天呢就跟那个同学出去逛街，逛街回来之后呢，就在校外门口的店里边呢就点了几个菜，其中有一个菜就是宫保鸡丁，然后两个人吃了很多，吃了很多。回去了之后呢，当时是学生物，学的是遗传学，遗传学呢做那个遗传性状的实验，是用那个果蝇，就是那个水果摊上经常落在葡萄上面那个小苍蝇，红红的小苍蝇啊，就拿那个做实验，放在那个培养瓶里头让它繁殖啊。那天晚上我们就商量一下，反正是晚上吃饱喝足了也没什么干，没什么事干，咱们去实验室看看，看一看实验结果嘛。然后进去看了之后，拿出那培养瓶之后呢，里边全是小苍蝇，全是小蛆，还在那里蠕动的，我去，成群结队的。当时我就吐了，吐的一瞬间呢，这宫保鸡丁就反胃就反出来了，然后一股宫保鸡丁的味儿就出来了，导致我现在一看到宫保鸡丁，一闻到宫保鸡丁的味儿，就满眼的那种小苍蝇，满眼的那种小蛆虫，在那蠕动，就是万蛆争艳的那种感觉。所以我唯一不吃的菜就是宫保鸡丁啊。这个跟一个大官有关啊，叫丁宝桢。我们看一下啊，六，还是盛判天使。丁宝桢呢，他是这个一个进士啊，进士，他不是这个跟大叔一样的进士眼，他是考的进士啊。然后呢，他做过山东巡抚，做过四川总督，他是那个贵州人啊，他就喜欢吃辣的呀，什么炒鸡肉啊之类的东西啊。他在山东那个任上啊，他就这个让那个家里的厨子做了这个宫保鸡丁啊，这个鸡丁，他当时不叫宫保鸡丁，以至于后来他做了这个太子少保，这个就宫保嘛是吧，东宫，这个保卫东宫的人嘛是吧，这个太子的师傅嘛，所以呢就叫宫保鸡丁了。他在这个山东巡抚的时候干了一件大事，什么大事呢，他把那个大太监安德海给杀了。至于杀安德海呢，虽然是这个利用了一条规矩组织，就是太监不能出京啊，太监出京就可以杀掉他。当然了，他也不是为了这个，他也不是多正义是吧，多正义也不是为了多这个维护组织，稍微小点声，主要是当时的同治小皇帝特别讨厌安德海，他为了这个讨小皇帝的欢心就把安德海给杀了。但是呢，这事儿也没影响仕途是吧，他后来还是做了这个总督啊，总督也是封疆大吏是吧，封疆大吏。宫保鸡丁是也是一个挺有名的菜是吧。还有一道菜，传说中的一道菜，叫珍珠翡翠白玉汤啊，珍珠翡翠白玉汤。大家有空去这个搜一下这个刘宝瑞的单口相声，单口大王刘宝瑞，他说过这段啊，有一个段子就叫珍珠翡翠白玉汤，很短啊，大概也就几十分钟，说的很有意思。那个谁说的也不错，那个郭德纲说的也不错，就是这段。珍珠翡翠白玉汤，包袱一个接着一个，特别的逗啊，特别的逗。喝口水啊，说的嗓有点口干舌燥。还是长乐。这个阵比较对称，
他应该是从右边走，右边走打掉两个防空和一个女王。果不其然啊，我想想还有什么吃货啊，比如说像什么袁枚啊，也是吃货，他还写过一本书嘛，专门这个写如何吃啊，如何吃。我记得还有谁呢？梁实秋，梁实秋也是个吃货啊，绝对的吃货，绝对的吃货。这个他呢，是那个也写过这个一本书，专门是写吃的。然后那个有一个这个，好像是以前是一个政府公务员还是什么还是谁来着？他叫李开周，现在30多岁啊。他写过一本书叫《食在宋》，《食在宋朝》，就是讲宋朝人怎么吃，也挺有意思的，也挺有意思。大家可以买来看看，也是这个著名的厕所读物啊，蹲坑的时候可以看。比如像毛泽东啊，就比较喜欢吃红烧肉是吧？毛氏红烧肉嘛是吧？蒋介石最喜欢吃的是西湖醋鱼，他比较喜欢吃西湖醋鱼。哎，大叔是吃过西湖醋鱼啊，真的是非常合我的口味啊。我喜欢吃比稍微清淡一点的肉啊，清淡一点的肉，别太那个辣，也别太油，也别太腻。哎，对了，想起来了，金圣叹特别有名的一个大才子啊，他说豆腐干与花生米一起嚼，有火腿的味儿。这句话非常有名啊，非常有名。但是呢，以讹传讹是一个是好像是错的。其实它的原话应该是这个咸菜和黄豆一起吃，有那个胡桃的滋味啊，大概是这样啊。金圣叹本来姓张，这个公元1644年清兵入关，当然有一部纪录片就叫《公元1644》啊。他当时不想当清朝的官儿啊，然后他姓张嘛。然后他说：“今人在上啊，圣人焉能不叹？”所以呢，就把自己改名叫金圣叹了。金圣叹，89，幽魂啊。他呢，就是他的一辈子，感觉就是一直是恃才傲物啊，风流倜傥，是一个不拘一格的大才子啊，有这个魏晋风度啊。什么叫魏晋风度呢？就是讲究。魏晋就是讲究什么趁兴而来，兴尽而归啊，自己高兴就行，管他妈别人怎么说呢啊，就是这样的人，就叫魏晋风度啊。东晋时候大书法家王羲之有一个儿子啊，叫王徽之，就是这个成语的发明者，就是趁兴而来。有天晚上他突然来了兴致，他去找那个好基友戴逵，然后坐了一夜的船，凌晨才到。然后呢？仆人说：“那你快上船，快下船，去找他去吧。”然后这哥们想了想，算了，不去找了，又乘着船又回去了。仆人就问：“你说你忙了一个晚，折腾一个晚上，咱们坐了一个晚上船才过来，你这又不见他了，你这是搞啥呢？你这是搞啥呢？”这个，然后这个王徽之就说：“呀，说我本来呀也是一时兴起才来的，是吧？现而今这个兴致忽然间就没了，咱们就回去吧。”没必要非要见戴逵嘛，是吧？戴逵一直就在我心里，呵呵，也不知道这两个人干了什么，是吧？好基友啊，好基友，这就叫魏晋之风啊！他就图一个兴致啊，是吧？就图一个兴致嘛，是吧？自己说的痛快就行，不喜欢爷的闲聊风格，你就去看别人的吧，是吧？又不是刀架脖子上逼你看，对不对啊？大叔也夹带了一些私货，是吧？也夹带一些私货。这个金圣叹呢，他就喜欢读这个什么《易经》啊。比较喜欢读《庄子》啊，《离骚》啊，《史记》啊，这个什么《杜甫诗集》啊，《水浒传》啊，《西厢》啊，他把这六本书啊叫六才子书啊，他特别喜欢这六本书。他死的挺惨的，他是被杀掉的啊，被砍头的。他死的时候呢，是涉及到了一个大案，历史上叫枯庙案，怎么回事呢？他是苏州的啊，苏州吴县呢有个县令啊，叫任维初。任维初呢，他当时他是个大贪官啊，大贪官，鱼肉百姓，鱼肉乡里的。他那个卖高价粮，就是所谓的这个大地主啊，所谓的这个大斗进小斗出啊，卖高价粮。老百姓那自然不干了，有的时候开春要种粮，你都卖高价粮，这个我买种子都卖不起，这个有点，你就容易激起民愤了，是吧？后来老百姓就有点造反了，就上街示威游行。
上街游行，就组团上访。上访呢，这个就当地政府就维稳呗，呵呵，当地就政府就维稳。然后呢，很多秀才就支持民众，支持民众，100多吧，估计有10来号人吧，就跑到那个孔子庙去哭拜了，就哭庙去了，表达不满。后来啊，当时这个县长啊，县令不叫县长，现在叫县长，当时县委书记、人文处，后来的巡抚就是这个巡抚应该是省长、副省长、省长、副省长啊。省委书记这朱国志，他们两个人就把这个抓了18名这个比较有名的这个才子核心人物就抓起来了，诬告他们反革命啊，也不是反革命啊，诬告他们这个抗兵，这个抗饷，就是不交军饷呗。然后呢，这个击鼓，然后擂鼓，惊扰了这个先帝这个之灵。当时是这个顺治刚死，他就这个扣帽子呗，是吧？扣帽子，说这个惊扰了先帝的灵。然后给判了个斩立决，按理说你就算是死刑也是个斩监候嘛，是吧？秋后执行，但是判的是非常的这个急促，就判了个斩立决，直接就被杀了啊！18个人直接就被杀了，金圣叹就在里边。后来任文初呢，他这个县委书记啊，因为别的案子就被杀了啊。然后呢，那个吴三桂谋反，吴三桂不是三藩之乱嘛，是吧？吴三桂造反的时候呢，这个朱国治，皇上派他去这个劝降。直接就被吴三桂给杀了啊！杀了就杀了嘛，他把这个朱国治的肉啊，把朱国治给剁了，剁了就是把这个朱国治给煮了吃了，这属下就把他分了吃了。结果这个朱国治闹了个尸骨无存的下场啊，这个就叫报应啊，就是报应，冤杀了18个人，他最后也是这个尸骨无存，死无葬身之地啊，被吃了。当时在上这个刑场的时候吧。就是演绎的说法啊，并不是真的啊，差不多吧，差不多是个这个感觉啊。然后呢，就是其实当年李斯不也是被腰斩了嘛，是吧？李斯不甘心，就对儿子说想去上蔡遛狗。那嵇康当时这个死的时候呢，也怕这个自己的《广陵散》失传，要求还再弹一遍，是吧？金圣叹要死了，他就不是这么一个臣服的个性啊。他最不喜欢文人议事的这种酸文假醋，是吧？他就跟儿子说，是吧？豆腐干与花生米同嚼，有火腿肠味儿，有火腿的味儿啊，对吧？你以为我会悲伤，老子偏不悲伤；你以为我会慷慨激昂，老子偏不慷慨激昂，是吧？老子就是单纯，因为这个事儿好玩，咱就把这个事儿流传下来，是吧？你那些所谓的大道理，是吧？比你那些所谓的大道理，比你那说，比你那个所谓的什么什么"去留肝胆两昆仑"之类的慷慨激昂要有意思多了，是吧？至于他妈的什么狗屁国家家国情怀，滚他妈的蛋，是吧？滚他妈的蛋！这就叫唯真名士自风流，是吧？就这么简单，是吧？你们这些凡人懂个毛线，是吧？这就是金圣叹啊，非常非常非常有意思一个大才子啊。好了，今天给大家录了多少？我小纸条上是。一二三四五六七，我去12场啊！今天12场，然后跟大家闲聊了一下吃货，但是我还没聊完啊。这就闲聊吃货一吧啊，下场的话咱们闲聊个二啊。这个古今中外有非常多的吃货啊，咱们今天聊了聊中国的古代的，咱们改天聊了聊国外的啊，国外的这个吃货也相当的多啊，也相当的多，非常有意思啊，非常有意思。行，那今天的这个视频就到这儿吧十几场这个十篮狗球也是给大家这个让大家大饱眼福啊。如果不喜欢听我的，你可以调到静音啊。行，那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欢迎点击库下方的订阅按钮，然后新建交流群5798-92181，欢迎大家这个加入聊天啊。同时呢，这个大叔对外征集8、9、10、11的部落战精彩视频，如果你那边有精彩视频，可以通过这个 QQ 群来跟我取得联系啊。如果觉得好的话，可以给你们录下来。一呢是作为你们部落游戏生涯的一个纪念，二呢是能让更多的小伙伴欣赏到你们精彩的操作啊。行，那今天的这个十连狗球加呵呵闲话就到这里啊。